咱检查咱的手机啊，把手机啊关震动还是关起来吼。咱大家互相来请安。心心嘛，你着学了耶和华来敬拜，学了咱的上帝。我的心心啊，你着学了耶和华，你是创造万物的主宰。哦，我的心心啊，你着学了耶和华。万米拢着学落伊，春甲秋冬，四季变化，咱的主每时每刻在看顾，伊搭伫咱学路，开大声称颂伊，我的心心啊，你着学了耶和华。心心啊，你着学了耶和华，你是创造万物的主宰。哦，我的心心啊，你着学了耶和华，世界万物拢着学了伊，春甲秋冬。看顾，伊搭伫咱学路，开大声称颂伊，我的心心啊，你着学了耶和华。咱来读这段圣经，咱做伙来读。我必须求以色列的上帝讲。求你大大赐福阮，扩展我的境界，愿你常常甲我同在，保佑我无拄着患难，无受痛苦。上帝就照伊所求的赐予伊。历代志上卷4章10节。咱今早起咱谦卑来到主的宝座前，咱愿意来。承认咱过去会做的软弱，求主啊，光照咱的行为、思想、意念以及言语所的过犯。求主啊，赦免阮那有意无意所犯的罪。咱做伙来感恩甲认罪来祈祷，咱做伙开声，做伙来祈祷。主，我们阿罗你，你是万宽容的上帝，主你是至大的主，主你是万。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阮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阿罗你，感谢你，伫阮生命中正做阮的救赎，伫万世代正做阮的帮赞。主啊，我也感谢你，因为耶稣基督的救恩，阮的过犯得到赦免，阮心灵过去伫你的面前，得做软弱亏欠你的所在。求主你的保护，搁一摆来压砍洗清阮，互阮对罪恶中的捆绑得到逃放。心灵得到自由，你基督内面有喜乐甲平安。奉主耶稣基督名来求，阿门。咱接续，咱也要做医治甲逃放的祈祷。咱来为了咱的身心灵的医治来祈祷。出于信心的祈祷是充满力量的，出于信心的祈求的时。咱来仰望咱的上帝，互上帝成做咱的医治者，主耶稣成做咱上界伟大的医生。所以，咱来倚靠伊，咱做伙开声来祈祷。
天父上帝，我感谢你的恩典，这是我来邀请主耶稣成做阮身心灵的主。阮用一切忧闷拢要交予你，你是阮患难中的避难所。无论阮伫什么所在求你来看顾阮。每次阮有困难的中间，我你来求主赐予阮平安，来爱暖阮。你知阮身体的软弱，阮常常有病来侦判阮。有时阮年纪来成长，体力来衰退，毋知安那是好。但是深信阮有困难的时，来到你的面前的祈祷，一定得到你的安慰、看顾甲医治。因为劳苦重担、背重担来到你的面前亲近你，你要甲伊同在。求主你会当，互阮会当来到教会，这是阮领受上帝上介大的福气甲恩典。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咱为了主日的守望来祈祷，咱来为着咱的主日的服侍人员，咱服侍同工，求主来使因的能力权柄，互人得到祝福，得到利益。咱也要为着本主日祈祷的项目。第一，咱就为了教会7月份连续2礼拜营队甲营会，求主来保守，互因会当出入平安，一切拢做事正常。第二，来为了教会现的阶段，目前的阶段所欠缺的执事甲专职的同工，求主来带领甲有备，坚固教会事工会当充满了果效。过来，咱也要为着第12组来代祷。感谢主的平安和每夜的老爸，你心喜身生的个别礼拜平安会当顺利。第二，咱也要感谢主的带领，因组员每一个工会当读经祈祷，人命得到成长，应成一人。求主使组员甲处理咱身心灵健康，会当参加祈祷的，真做代祷的勇士。咱开声做伙来祈祷。主啊，你讲，人离原则的心就会当得到接纳，乃是教伊所有的，这不是教伊所无的。求主你也带领佮较侪兄弟愿意委身投入执事甲全职同工的成功。主啊，求你帮助阮，看起对教会的事工的服侍，乃是祝福，不是重担。上帝的奖赏，为了要互阮去做正做合用的器皿，求主你的施恩，互阮帮助阮，坚固阮的教会事工大有功效。主啊，阮也要为了教会7月份连续2礼拜的礼拜营队营会，求主你来保守，互因出入平安，营会活动拢有主你的带领甲帮助。也要为了12组的来祈祷。求主啊，赐福因身心灵健康，每一日灵修读经来祈祷，正做代祷的勇士，应成一人。也要求主你保守每一个伊的老爸，你心喜兄新生的个别礼拜，一切拢会顺利。求主啊，赐平安，甲毋忘离因的中间。今早起的礼拜对头到尾。拢通过上帝话来经历上帝丰盛的恩典，荣耀拢要归于你。最后，咱用主祷文来祈祷。阮的天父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应到，你的旨意成，愿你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日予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赦免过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狱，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
全地拢爱用摇花唱新的歌。既然来到上帝面前的人，要相信上帝要赐福予伊。这时，咱三个来吟诗，阿罗上帝。圣诗第20首，圣父上帝踮天顶，请起立吟全首。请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爸上帝，我恭敬来到你的宝座前，真心实意来敬拜阿罗你，因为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神，你统管一切，阮的生活、阮的动作、甲阮的呼吸，拢在乎你。亲爱的上主，阮满心感谢你，因为你伫万人中拣选阮，互阮会当诚侪上帝你蒙福的囝儿。逐工拢会当享受伫主内底的劝告甲保守，无论阮伫倒位做啥物，你拢甲阮同在，因为你是以马内利的上帝。亲爱的主耶稣，我要称颂你，因为你堪得所有的荣耀，你为着听道成肉体，受苦放弃你的性命，你的死救阮脱离黑暗的关系，无阁受到罪恶的捆绑，互阮会当得到真真正正的自由。我要感谢你，主啊，我要阿罗你，因为你诚做阮每一个人，属于你的囝儿，随时的帮助甲避难所。投靠你的人是真真正正有福气的。我要尊重你的名，对即时到永远。主啊，要感谢你，因为你赏赐宝贵的活命，以及你的话语，诚做阮脚前的灯甲路前的光，互阮无抵到偏离你的道路。你的话在阮每一人生命中发出光，也互阮会当得到智慧。求主你常常指教阮应该行的路，应该做的事，互阮的生命会当来荣耀你的名。亲爱的主，感谢你做阮的牧者，一生牧养阮到永远。你互阮无抵到缺乏，因为你的供应是无比的丰盛。你也为着你家己的名，引带阮行正直的道路。主啊，帮助阮，让阮相信，在你的保守内底，阮无惊遭害，因为你诚侪阮的保护。亲爱的上帝，感谢你赏赐阮，拢有新的一天，也愿你在新的每一天中间带了阮头前的路站。求你的圣神充满阮，管理阮，互阮在凡事顶面会当荣耀你的圣名。亲爱的主，求你也保守阮，无贪图世俗的享乐，无贪爱世界名利，无体贴肉体的情欲，
帮助阮尽力追求来明白你，互阮的心喜爱亲近你，时常咧真道顶面造就家己，真侪上帝个合用的器具，会当为主来征战。主啊，求你充满我，即时求圣神来管下阮每一个属于你的囝儿，互阮会当对你的心来坚固，也愿阮听神甲正人的心不断咧增长甲充足，互阮会当活出美好的见证。即时，阮献上阮的感谢、祈祷，愿你祝福伫咱来到你面前的每一位兄弟姊妹，空空来，满满转去。你的平安甲你的喜乐，充满伫你的圣殿中间。献上阮的感谢、祈祷，拢是奉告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求主怜悯，听阮祈祷。请坐。这时，咱要三角来启应，启应文第8篇，也就是对诗篇第23篇来的。上主是我的牧者，我无欠半项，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到清净的水边，伊予我新的气力，因为伊的名带我行正直的路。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嘛毋惊灾害，因为你甲我同在。你的棍、你的拐，予我安稳自在。伫我对敌的面前，你为着我摆设宴席，你用油抹我的头壳，听我的杯到满出来。你的恩典之爱一定甲我一世人做伴。我要永远踮伫上主的厝。这时，咱要请理解神长老来献诗。伊所要献诗，我是你欢喜的祭。予我听见你听筒的声，因为我靠你。予我在通行的路，因为我心仰望你。我要奉献感谢的祭，也要求求你的名，时常敬虔来祈祷，对你表明我心声。我要对你的圣所举手恳求，你有听见我的声？愿我祈祷那香摆在你面前，正做你欢喜的祭。我要奉献感谢的祭，也要求求你的名，时常敬虔来祈祷，对你表明我心声。我要对你的圣所举手恳求，你有听见我的声？愿我祈祷那香摆在你面前，正做
你欢喜的座。我要对你的圣所举手恳求，你有听见我的声？愿我祈祷那香摆在你面前，正做你欢喜的座。正做你欢喜的座。这是咱三个来共读圣经，上帝话记载在希伯来书第10章第19节甲25节的所在。所以兄弟姊妹，咱靠耶稣流血死，会当有确信、甲勇气进入至圣所。伊通过丈人，就是家己的身躯，甲咱开一条新国外的路。咱已经有一位伟大的祭司在治理上帝的家。咱就用真诚的心、坚决的信、清气无亏欠的良心，甲清水洗过身躯来亲近上帝。咱就坚决持守所宣认的愿望，因为应允咱的上帝可靠。咱就互相关心，通激励相听，甲做好事。有一款人停止聚会，毋通学因的习惯，颠倒着互相劝勉。既然恁知主的日得要到，阁卡着安尼。以上即时要请本堂主任牧师单配一牧师来讲道。伊所要讲的题目是咧行善顶面卓越超越，国语是在行上卓越。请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我很感谢你，互我会当伫主日阁一摆来到主你的圣殿来敬拜你。无论阮兄弟姊妹会当来到圣殿，也是都合人伫外围通过网络来参与，拢愿上帝你的话、你的心临到阮，通过上帝你家己所讲出来的话，互阮会当引带阮进入到伫上帝你的圣所，来到你的至圣所，来到上帝你的施恩宝座前，安尼恳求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通过希伯来书连续有4个礼拜的分享，顶礼拜咱分享到伫安息顶悬超越。这个安息，希伯来书互咱看到有3种的安息。头一个就是进入迦南地的休困安息，第二个就是拜5暗时到拜6暗时的安息日的安息。但是上帝爱咱每一个人所领受的，就是伫今仔日的安息。这个今仔日的安息，上帝要备办，互每一个人。这个今仔日的安息，就是通过上帝的话，所以要安怎进入伫这个上帝备办的安息，就是爱听伊的话，然后听，搁爱行，爱用信心来配合，然后真要紧的提醒，就是咱爱对上帝来交笑，爱交笑。好，所以顶礼拜咱在分享这个信息了后，嘛有真侪兄弟伫小组，也是在会议的中间讲过去伊无想到讲安息日遮重要。安息日听上帝话遮重要，因为安息日就是互咱会当专心致意来听上帝话，互咱停止咱的头壳内底的思想、烦恼甲看虑，互咱当专心伫上帝伊所要做、所要行、所要做的代志。即礼拜咱要继续来看，伫行好顶悬要安怎样来超越。希伯来书强调一个就是祭司的即个议题。这个祭司伊所设立的目的，就是要来行好来迎神悦人啊！好，所以咱甲隔壁兄弟讲，祭司要行好来迎神悦人，祭司要行好来迎神悦人。好，这个电风扇要全开好，拍谁？好，请那个童工帮忙一下，那个壁间好，把那个电风扇全部都打开。好，谢谢。祭司伊的工作就是要来迎神悦人哦，好，通过行好。祭司行啥物呢？咱当对希伯来书第5章第1节，好看到，咱做伙来读。大家大祭司拢是对人的中间拣出来，受指派替人服侍上帝，为着因的罪献礼物甲祭品。
好，咱即张图看到祭司伫圣殿会幕的中间爱点灯台哦。好，咱伫教会中间，咱嘛爱开灯哦。你捌去伫教会的服侍中间，捌开过电火，请举手一个。好，多谢。捌关过电火，请举手一个。哈，开电火、关电火，亲像祭司吼在点灯吼。那如果咱若真正是个祭司的心吼，包括开电风，吼，但是即摆毋通关电风吼，因为即摆人较济，吼内底二氧化碳较悬，吼，咱需要互即个空气较流通较好诶，吼，所以咱需要祭司吼，就是来行好，做替人来服侍上帝。第六章，吼，咱来嘛来读第六章的第10节。上帝毋是无公道，伊一定会记得恁所做的工作，就是恁为着伊继续伫服务信徒所表现的疼心哦。好，所以这是为着伊，咱做任何的服务是为着上帝，所以就是要为着来荣耀上帝，来迎神哦，荣耀上帝。所以这些工作就是行好，要来荣耀上帝。第7章第7节，咱嘛来读。是世受时大祝福，是理所当然。好，台语翻了是照原文啊。好，但是现代中文翻了较清楚，咱来用华语来读。给人家祝福的比那受祝福的人大，这是无可怀疑的。所以你要做一个互人的，还是要做一个甲人替的？施比受更为怎样有福？哈，马太福音17章耶稣所讲的话。咱来做一个互人的人，所以咱看到好心的撒玛利亚人，伊毋是祭司，伊毋是利未人，但是伊愿意停落来伊的骹步。凡是即个好心的撒玛利亚人，伊要去教会，头前的祭司是要去教会开电火、开电风、开冷气；头前迄个利未人检差是要去参加会前的祈祷会，要去参加教会早起的早祷，也是读经。但是即个好的撒玛利亚人，伊愿意甲人祝福，停伊的骹步，所以做一个祭司就是爱为愿意甲人祝福。但是甲人祝福，除了出时间，嘛爱用心、用时间，嘛爱用金钱啊。所以这个好的撒玛利亚人的故事，伊迄个受伤的人、受伤的人去住酒店，迄个钱是谁出的？撒玛利亚人出的。伊爱用时间，爱阁用心。所以咱的做行好。嘛包括咱的奉献哦，所以行好包括咱的服侍，嘛包括咱的奉献。甲隔壁兄弟讲，行好包括咱的服侍，嘛包括咱的奉献。行好包括咱的服侍，嘛包括咱的奉献。所以咱用金钱嘛来荣耀上帝，就亲像祭司共款来行好迎神悦人哦。咱今日要安怎来透过这个题目，要来思想，要安怎伫行好的顶悬。会当搁较来超越，我相信咱伫迦南教会拢有真好的训练，伫迦南教会在出入嘛拢受真好的装备，诚做小组长、区长，诚做执事，诚做长老，诚做同工，这个装备操练，互咱伫行好的顶悬，亲像一个祭司一直咧进步。但是咱题目这个希伯来书甲咱讲，咱就爱超越，就爱继续来进步。所以伫遮浓缩3点，对第8章、第9章、第10章，咱要安怎伫行好顶悬来超越呢？第8章就是对上世到上大，拢着认捌上帝。咱来读第8章的11节来请，因拢袂阁假是因的同胞，还是家己的兄弟姊妹讲，着认捌主。因为因对上世到上大的，拢会认捌我。伫咱即场礼拜中间上世几岁？拄则我看到素贞节查某孙，我查某孙伫楼顶伊国小，只有国小。上大呢，哇，上大拢咱头前足多90几岁真多哦。伫希伯来书讲，祭司的服务行好，伊的头一个真要紧，就是帮助。对上细汉到上大汉，拢着来认捌上帝。咱伫明仔载就是7月啊，对明仔载开始，教会连续2礼拜，超过100个人，会来住伫教会2礼拜中间出入，然后呢要来引带咱的社区的囡仔，目前有63个囡仔报名，要互遮个细汉的社区的囡仔，因还未认捌上帝。但是，望会当通过营队，也是营会，
会当来引带囡仔来认捌上帝。咱读希伯来书，咱对看到即个祭司的即份非常的要紧，特别是即个祭司头，就是大祭司，是上帝这个万中之选上帝特别拣选出来即个人。但是呢，伫福音段内面，特别马太福音26章，马太福音26章讲到上帝所拣选出来的祭司头，因在开会在做啥物？伊在参详，要安怎样将耶稣掠起来关？搁在参详，要安怎将耶稣掠起来抬哦？祭司头应该就爱做即个行好的模样，但是竟然是要将上帝囝掠起来关，甲掠起来抬。问题出伫什么所在？对，就是因毋捌上帝。为什么毋捌上帝？因为因无好好读圣经哦。祭司叫做撒都该人，伫耶稣的时代，这个撒都该人真无闲在做圣殿的工作甲服务，直到因无亲像法利赛人，全时间足侪拢咧读圣经。所以祭司因都咧做工，都咧做工，但是因无好好读圣经。因伫圣殿、伫教会伫服务，但是因连圣经、摩西五经，安怎读、安怎听、安怎讲，因斗袂起来。直到上帝囝来到世间，来到因的目睭前，因煞袂认得，甚至佫甲当作冤仇人，要甲伊掠去抬。但是呢，咱嘛看到一阵祭司无共款，特别是伫马太即个使徒行传的第6章。第6章遐讲到一寡寡妇，因听无台语，只有听华语，所以因无食着便当，就伫遐吵讲甲使徒讲阮哪会拢无饭通食？使徒就讲阮爱专心祈祷甲传福音，阮无时间来送便当，煮爱餐互恁食。阮会当来选7个执事，这7个执事就当来送便当互恁，因为伊会晓听台语嘛，会晓讲华语，就当来帮助你。即马改编知影我的意思啦。然后呢，这7个执事除了送便当，因嘛安怎传福音？因就去传福音，传到一个程度。咱来看第6章第60到第70，咱做伙来读。因互遮个人徛伫使徒面前，使徒就为着因祈祷，甲因换手。上帝信息继续传开，伫耶路撒冷门徒的人数加添真多，阁有真多祭司嘛听叹即个信用。遮个人就是选出来7个执事。这7个执事毋是伫灶骹伫煮饭、包便当、送便当那定，因搁伫上帝的信息继续来传开哦。通过因做行好上帝的工善功，然后来见证上帝圣经的道理甲上帝的话，直到教会人数嘛加添，甚至连撒都该人、祭司，因迄阵圣殿也伫哦。因竟然甲圣殿请假，讲今仔日阮要来去教会做礼拜。你也都想象无？等因教会看到哇，竟然有祭司来到阮的中间，甲阮做伙敬拜上帝，表示讲因所行的好，传到社区，传到群体中间，大家拢听看见恁的上帝，确实是一个听过信息的上帝。所以头一项，咱要伫行好的顶悬超越，就是爱帮助对上细到上大的拢认捌上帝。上细包括年纪上轻的，嘛是包括迄个社会中间阶层上低的，互人看轻的。这就是对上细甲上大。第二个就是爱伫用清气的良心除去腐败的行为啊。咱来看第9章的14节，请大家做伙来读。何况基督通过永远的神，献伊无瑕疵的本身予上帝，伊的血减袂予咱的良心更较清气，脱离死的行为，来服侍永远的上帝。伫遮咱看到遮的良心向误会拉散，为什么呢？因为因无将上帝话藏伫心内底，
顶礼拜咱讲上帝话，亲像一个生命内的什么？刀也是剑，吼，生命内会当插入去人的灵，甲对魂、骨节、骨髓甲骨杂啊，骨节与骨髓啊，骨髓，吼，互咱的内面心思意念，咱当分甲清清楚楚。但是咱若无上帝话进入咱的心灵甲魂，咱的内面就会乱糟糟，就会开始烦恼，开始紧张，开始乌白想，就会开始上东上西，甚至阁会受气啊！咱看到耶稣已经定死，十字架死，阁活上天以后，但是耶稣的核心继续阁互遮的祭司伫困着。对嘛，一个使徒行传的第4章一直到第5章，咱看到是遮的祭司头，因呢，甲所有遮的共党的，因伫开会结党，然后呢，就是撒都该派的人，对使徒是满心的感恩欢喜，也是满心的怨恨。怨恨啊！耶稣拢已经互恁杀死啊！即马呢，恁的即个怨恨也未消，继续要来掠遮的使徒耶稣的核心哦。所以，这祭司头该亚法伊犹原继续伫掠遮的基督徒，要来掠因，甚至除了遮的撒都该人、法利赛人中间，嘛有一个真出名叫做扫罗，就是尾啊即个保罗，伊嘛是来困着基督徒。所以，咱看到到第7章的时阵，有一个叫做什么犯？司提反，司提反，伊本来是咧包便当、送便当，煮爱餐的，但是伊伫大祭司的面前在做见证哦。所以咱若看《使徒行传》对第7章的第1节，就是大祭司徛起来问，敢真正有即个代志？头一个徛起来应的，就是司提反。司提反就伫大祭司的面前讲一篇《使徒行传》的第7章。对古早讲到过去，讲到上帝话，最后伊的结论就是：恁这群人、这帮人，竟然将上帝囝来陷害伊，搁甲伊杀死啊！所以这个司提反，伊竟然伫大祭司的面前来定这个祭司头的罪啊！结果下场是啥物？下场就是祭司头足生气的，你竟然敢来讲上帝仆人的歹话，你既然敢讲牧师的歹话，爱互你死啊！所以呢，叫大家摕石头安怎，该泡死啊！现场就该讲死。但是这个司提反，伊要互讲死的时阵，伊讲：我看到天拍开啊！我看到上帝的囝伫上帝的正边啊！伊真正信心感动伊，看到祭司看袂到的。边仔的人拢是大祭司，拢是祭司头，因看袂到上帝。但是即个送便当的，歹势啊！我咧要做一个对照，甲讲送便当。即个司提反，伊竟然看到天顶的会幕，天拍开，耶稣坐伫上帝正边，然后伊阁为着遮人祈祷，阁讲：主啊，愿你接纳收留我的灵魂啊！这个司提反真做新约圣经中间头一个看到天顶的会幕甲至圣所。伊虽然毋是祭司，但是伊的心已经除去这一切的歹，一切的败坏。直到耶稣伫山顶讲：亲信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安怎看见上帝。亲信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见神哦，咱当清气心肝，是因为上帝话，互咱的心思意念看到天顶的拍开的这个情景哦。最后，咱伫行好的顶悬，爱来超越，就是爱互耶稣的功劳点伫咱的心上啊。咱再讲一解，互耶稣的功劳点伫咱的心上啊。咱来看第10章的第10节，请大家做伙来读。耶稣基督实行上帝的旨意，只有一遍献伊家己的身躯，就到也互咱得到圣化归上帝。耶稣基督
伊用伊家己的当作献祭、活祭献互上帝，而且只有一遍哦，一遍尔，无像大祭司是一年一遍，逐年拢爱，安尼连续10年就10遍。但是耶稣是几千年来只有献迄遍，只有唯一的一遍，就是钉死伫十字架顶，然后互伊的身躯会当互咱圣化归上帝。现代中文华语翻了更较简单一句话，就是咱做来读，一举而尽全功，使我们圣化归主。耶稣只有一届就来完成所有拯救的功劳，互咱会当因为一届就会当圣化来归伫上帝。拄则讲到扫罗，英语一举尽全功，英语翻做 once for all， 只有一次就为了所有的一切，更较简单 once for all。耶稣一届的死，甲钉十字架的牺牲，就来完成对旧约、新约、现在到伫将来所有的拯救。拄则讲到这个扫罗，其实第7章司提反死了后，这人还未收煞，包括扫罗杀死司提反的代志，扫罗伊嘛举手，伊嘛赞成，因为伊嘛是公会中间的一个，伊就伫遐讲好，这个人爱死，然后马上互死，用石头讲伊的头壳，互伊脑袋开花。但是呢，死了后呢，扫罗继续要来昆着教会，就来掠基督徒。所以今仔真侪教会的会友，大家就紧选紧散开，走去犹太，走去撒玛利亚。这就亲像耶稣讲的，福音就是安尼传出去。福音传出去，毋是大家真勇敢去传福音，是大家真惊吓紧选啊！对耶路撒冷走出去到犹太。佮对犹太走无够远，走到撒玛利亚去啊！愈远愈好。但是呢，扫罗即阵的人呢，继续掠，所以扫罗继续恐吓，要来杀害主的门徒，甚至伊去见即个大祭司祭司头，请祭司头写公文来，互伊会当炸即张公文出去掠所有基督徒，掠着因以后带去对。带倒去耶路撒冷做啥物？亲像司提反共款，来，你讲看卖啊！你即马在信啥物？如果你甲像即个司提反共款，司提反安怎，你就甲伊共款安怎脑袋开花。所以扫罗因就是足坚决、要来掠这基督徒。但是呢，伊掠这基督徒到犹太、撒玛利亚，阁无够远，甚至要去到伫大马色。大马色就是已经离开迦南地啊，去到伫叙利亚的大马士革。伫即个路的，扫罗就伫遐半路看到有根大根来照伊啊。迄个大根照伊时阵，各有话甲伊讲哦。即个根呢是对天来，但是四面甲伊照，就是前后左右。即个电火甲咱照，只有一边。但是上帝根的照是四围甲咱照，前后左右，对里面到外面，安尼拢甲咱根来照。所以迄个声就有声讲：扫罗，扫罗，你是安怎在迫害我？扫罗就问迄个声讲：主啊，你是甚物人？迄个声应讲：红色的咱做来读，我就是你在迫害的耶稣啊！拄则司提反看到天拍开，耶稣坐伫上帝正边。现主时扫罗看到天有大根照伊，迄个根就是信心的充满到伊的心中，互扫罗去听到耶稣的讲话。你到底在做啥物戆代志？竟然在迫害我呢？甚至到使徒后壁，佮讲你用骹来用踢迄个刺啊，是困难的，是恶情的。然后耶稣甲扫罗讲：起来，入城，做你着应该做的事，就是好事啊，着做的事。有人会甲你讲，这个人拢无人听到，迄个光遐尔强，但是无人看到；迄个声遐尔险，但是无人听到。只有扫罗一个。为什么？因为扫罗具有信心来充满。
结果上帝佫做工叫一个阿拿尼亚，阿拿尼亚就来到扫罗遐，甲伊换手。但是呢，阿拿尼亚真丢毒啊，因为伊讲上帝啊，真侪人拢讲即个人是歹人啊，即个人是一个恶人啊，专门咧掠基督徒，司提反就是互伊害死的。但是你竟然爱我去替伊祈祷，我实在做袂到。但是上帝讲，你去，伊是我要拣选的器具，要对外邦人、对君王、对以色列人来宣扬我的名。我嘛要互伊知，为着我的名，一定要受真多的苦难啊！所以阿拿尼亚就去的头一句话，黄色的迄个字，伊叫扫罗叫啥物？兄弟啊，扫罗兄弟啊！有一日，咱若要去甲庙公传福音，你会当甲伊安怎称呼？庙公兄弟啊！哦，你嘛会当称伊是兄弟。因为上帝竟然要接纳伊啊，咱要叫人去甲伊传福音啊，咱嘛爱接纳伊，甲伊当作是兄弟啊，毋是甲伊当作是冤仇人。所以扫罗兄弟，你来的路中，对你显现迄个主耶稣，即马叫我找我来，要互你会当搁看见，搁受信心的充满。所以扫罗伊毋知影发生啥物代志，但是伊互信心充满。信心充满了后，伊目睭青眉有虚然，吼，对伊目睭落落来，伊就会当看，佫会当食物件。然后有气力了后，伊做头一件事，走去会堂。过去是要去会堂掠所有基督徒，即马走去会堂，甲人传福音，见证耶稣啊！哦，所以伫使徒行传第9章，扫罗伫大马士革的门徒做伙带几啊日。伊随时伫逐个会堂宣讲耶稣讲，伊是上帝囝。然后后壁20佫讲，伊的目的就是来证明耶稣是基督。这是使徒行传第2章到使徒行传第9章，互咱看到信心的工作，就是互咱证明耶稣是基督。你有相信耶稣是基督无？当你相信的时，就是信心伫你的心上有这个根细微来照你，互你的心通知影耶稣，伊毋是圣经中间一个古早的先知，耶稣伊毋是一个故事内底一个人物，耶稣是弥赛亚，是受膏抹的，是基督，就是我的救赎主啊！今日讲到祭司的行好，通过行好。互人会当因跟上帝日益进人。伫宗教改革时阵，即个祭司已经有真清楚的定义，毋是到宗教改革。伫彼得前书就写了真清楚，你们是君尊的祭司啊！意思是讲，人该祭司。好，咱请个做伙讲一解，人该祭司，也是讲万民该祭司。该好，感谢。所有人都会当来成做这个祭司，所以咱无需要成做利未族的人，也是成做阿伦的后裔，咱才会当做祭司入去圣殿服侍。是每一个人通过耶稣，就会当来成做祭司啊。祭司就代表是因信称义，通过耶稣，通过，好 through 好。经过耶稣的身体啊！伫希伯来书第10章20节，咱做伙来读。伊通过长离，就是家己的身躯，甲咱开一条新国活的路。耶稣甲咱开一条新的路，嘛是一条活的路。安怎开的？就是通过家己的身躯啊！教会，基督是教会的头。教会是啥物？基督是教会的头，教会咧，基督的身躯啊！所以迦南教会每一个教会拢是耶稣基督的身躯。咱要成做祭司的头一步，就是爱入教会，爱进入教会，经过教会的服侍，安尼才会当做祭司的工作。咱的教会真特别，吼！咱伫足早14年前，吼，咱就即个志工队哦，志工大队，吼，即个志工队的成立，就是要来行善做志工来行好。
但是咱真侪人拢较早过去，拢有伫教会外口做志工的经验，伫病院、伫图书馆、伫公所、伫市政府做无共款的志工，伫消防局、伫派出所。但是呢，伫教会内面所做志工，是代表咱是一个祭司的身份，经过教会来做志工。所以就算讲你做教会志工真简单，就是坐伫1楼阿坤迄个位，坐伫遐顾迄个门。但是你嘛是伫行好，就算讲你是较早来伫礼拜堂开电会，还是较晚早关教堂所有的电会摆遮的椅仔，嘛是咧亲像祭司共款，因为这是一种对信心，互上帝看做义的开始。伫耶稣的身躯就是教会来服务，因为信亲做义第2步，就是要因为信正做信哦，因信成圣。因信成圣，就是要来照顾耶稣的身躯。耶稣的身躯，毋是只有伫教会即个建筑物的内面。譬如讲，伫咱的客家中会内面，有一间教会叫做观音教会。观音教会是咧拜上帝，还是咧拜观音？啊，毋通讲做拜观音去哦。为什么要号做观音教会？因为咱桃园县迄阵桃园县有一个乡叫做啥物乡？观音乡，即马叫做观音区啊。好，因为伊认同即个所在，佮认同伫即个所在徛起的居民，所以虽然恁即个人拢叫做观音人，吼。咱若大溪就大溪的人嘛，吼啊杨梅就杨梅的人咩，啊观音呢？咱遮有观音的人无？吼观音的人，吼安尼听起来怪怪，但是呢，认同教上帝的教会要设伫即个所在，吼咱即马有一个新的温哥教会设伫啥物所在？青埔就是认同伫青埔即个所在的人，要来甲因传福音。甲因做伙来徛起，照顾耶稣基督的身躯。所以咱的迦南教会设伫啥物所在？桃园市，吼，对较早的永乐街，然后到伫和平路，即马到伫中华路，过来会煞袂？毋知影，吼。但是咱迦南教会原来事业做足大的，总有一个小组，吼，走去对。走到河美啊，吼，迦南教会的小组走到河美去遐小组聚会，吼，所以做迦南教会牧师原来真辛苦哦，吼，爱走真远。做哩呢，吼，咱有一个会友的老爸，吼，新喜兄过身，走到伫白河，吼，所以呢，教会嘛走到白河来参加家庭的安慰礼拜，甲因做伙，这嘛是耶稣基督的身躯，就是咱的社区啊。咱来读第10章的24节，今日有读到，咱搁读一解。咱着互相关心，通激励、相听，做好事。再讲着3件的代志哦。头一个是互相关心，第2个呢，激励、相听，激励相听。第3个呢，做好事啊。所以你毋通想讲啊，走去河美遮远，咱是为着关心，为着相听。毋通想讲走到白河遮远，咱要做上帝祭司，互咱会当因为照顾耶稣的身躯来诚信。中文现代中文翻了更较清楚，我们来用华语来读：让我们彼此关怀，激发爱心，勉励行善。好，其实就是多2个逗号了。好，加这2个逗号，互咱看到就是3个代志。所以做上帝祭司，万民该祭司。就是爱彼此来关心，就算讲你去关心今日无来的兄弟姊妹，你就是咧做上帝祭司。你去探访，你去小组去聚会，就是咧做祭司的工作。祭司的工作就是互咱当诚信，会当照顾耶稣的身躯，包括咱的社区啊。第3，因信称义，因信成圣，最后就是因信得荣，因为信来得到荣耀。就是建立耶稣基督的身躯啊！咱来读第10章的25节，有一寡人停止聚会，毋通学因的习惯，颠倒着互相劝勉。既然恁知主的日得要到，可
着安尼，吼，主的日就要到，搁较着安尼啊，唔通停止聚会。教会最小的细胞是啥物？就是小组啦，吼，所以过去叫做啥物小组？细胞小组。教会最小的单位，毋是一块砖啊，毋是一条椅啊，毋是一堵壁，毋是一个教室。教会最小的单位就是小组。安尼我讲问，小组几个人叫做小组？3个，会当搁较少无？2个，会当搁较少无？1个，一个会使无？耶稣讲，伫地上有2、3个人奉主的名，就有主伫因的中间哦。所以小组上少会当几个？2个啊。好，所以甲你隔壁人讲，咱2个就是小组。好，安尼咱即马就有100几个小，有几十个小组伫遮。2个人就是一个小组，就是一个教会最小的细胞啊。迄个细胞就是迄个所在来开始。为什么？因为因就亲像祭司奉主的名祈祷聚会，上帝耶稣就伫因的中间。但是有一寡人停止小组，有一寡人停止聚会，无有小组的生活，只有来做礼拜，独行侠，家己来点点来，礼拜煞点点离开。有一寡人是参加线顶网络的礼拜，伊有来，伊无来，无人知，无人看，独来独往。你这个细胞呢，还未开始有 DNA 啊，因为你无甲人小组。你无彼此激发爱心，勉励行善啊！所以咱的迦南教会、长老教会，足早就有小组啊！好，韩国赵雍基牧师，我若无记唔对，好，1974年，好，迄阵就开始小组。咱迦南教会呢，1980年代，好就开始有小家庭的小组啊。所以咱的教会做小组做40几年到今，通过小组，互咱迦南教会才会当做甲事业做甲遮大，吼，爱阁走到和美，爱阁走到平镇，爱阁走到大溪、大溪，吼，阁走到拉拉山，吼，以前嘛走到拉拉山的小组啊，吼，因为只要有2、3个人伫迄个所在聚会，迦南教会、上帝的教会就伫迄个所在来开始啊，所以毋通停止聚会。就是讲，毋通无小组，甲你隔壁讲，毋通无小组。那后回找无人小组，找一个人，安尼就是小组的开始。但是袂使家己孤身一个啊，袂当单独一个。所以因信称义，就是咱经过耶稣的身躯，爱进入教会做志工，做好的事。因信诚信，就是爱照顾社区，亲像这7个职事共款。拄则咱嘛为着教会职事来祈祷，因为咱目前的职事只有剩16个。我会记得较早地牧师伫遮的时阵，吼，咱的职事满额是27个啊，加上14个长老，安尼就迄阵13个，安尼就是40个啊。咱的中职就40个，但是即马长老14个，职事16个，加起来几个？30个哦，减10个，所以咱继续为着职事来祈祷。咱伫今年的10月初6，要来改选，嘛爱来补选，咱嘛爱备办心，互咱知影上帝有即个吊面伫咱的心上，内要叫咱做职事的时阵，检菜是去包便当，检菜是去扫便所，但是我是一个万民该祭司，上帝叫着我，上帝选着我，点着我。我就要勇敢来承接，勇敢来做啊！第三就是要因为神来得到恩根，就是来建立基督的身躯啊！伫即张相，是一个真出名的宣教师，叫做有人知影叫啥物名无？马街毋是，巴克利毋是，兰大必毋是，马雅各嘛毋是，叫做甘威林啊！甘威林，甘威林牧师。伊对1871年，伊比马街加10天伫马街10天前差10天，比马街较早10天到打狗，然后最后离开台湾的时阵是1917年，
安尼扣掉拢总46年啊。但是这46年，伊无像马街，嘛无像巴克勒，全部拢伫遮。伊3摆来，3摆离开啊，最后一届离开的时阵是1917年的时阵啊。伊离开的时阵，迄阵即个邱鸿长老刚出世啊，可能还袂出世啦，得要出世安尼啊。但是咧，即个甘威林牧师，伊这46年过中间，行足多所在，伊是头一个去到伫日月潭的外国人哦。伊有记录中间头一个，迄阵咧入去即个日月潭，迄个经过迄个原住民对迄个平埔族的，然后到即个泰雅族的、佮少族的，经过几啊关，要到迄个所在，你的头壳人头还没有落地啊，已经是足无简单的代志。伊是头一个，去到伫日月潭，伊嘛是头一个去到伫平湖，伫遐来传福音的宣教士。伊足够行，伊一来到高雄，就对高雄，行到台东，行到花莲，行到淡水，伊拢靠伊的双脚。伊除了这厉害，伊留咧3个足出名的，就是蒙人的学校，训古堂，就是青面人的学校。伊传福音要互人读圣经，但是青面的人无法度读圣经，伊就来教因迄阵英国在用的点字啊点字。然后来编即个点字的圣经，可以用蒙的，安尼蒙就知影讲即马这是希伯来书第几章，安尼蒙，就会当读着，足有厉害无？即马叫你来做，你做会出来无？袂险，100几年前甘威林牧师就咧做即个代志，然后咧伊个办学校，即马变做是台南市的启聪学校的前身啊，其实是对甘威林牧师开始，即马变做公家的学校。然后，伊知影迄当时的台湾人会晓讲台语，拢毋捌字，所以伊嘛来知影爱推即个白话字，所以来编一个字典，叫啥物字典？甘字典啊，就是甘威林牧师的字典。你厝内底若有一本哦，即马就价值啦。即个甘字典，爱好好甲保留。伊收一个遮下门话、下门音，真侪字来编字典。伊家己就是安尼来学台语的。第三，伊阁写3本的册，这3本的册呢，伊拢是用这个学者的角度来记录迄当时的Formosa，迄阵台湾无叫台湾，迄阵叫做啥物？福尔摩沙，Formosa 这是荷兰人号的名，伊来记录迄个当时Formosa的人，因的清茶、因的食饮、因的生活。伊来写3本的册啊，即马这3本的册，阁买会着啊，阁买会着，但是无遐好买就是啊。伊做真侪好事，然后伊来帮咱遮的。即个拜五，我去即个美国节，因的即个就是伫即个白河的白水溪，白水溪就是甘威林牧师插一丝啊，死伫白水溪迄个所在，因为伊去教会的地。去占着5家的地，这个5家的地呢，因就叫人来讲教会的歹话，甚至呢，佫叫这罗马来放火，要来烧礼拜堂，甚至佫讲今日绝对互你袂走入，你今日绝对是死伫遮。但是甘威林牧师，上帝互有智慧啊，就是伫迄个足危险，其实迄个礼拜堂细细仔间的无偌大间，但是呢，迄阵火拢开始在烧的时阵。甘威牧师灵机一动，用棉被卷起来，然后呢将玻璃揭破，人就对遐撞出去，然后就对这边紧旋，就旋出去安尼。所以无差一丝啊，甘威林牧师就死伫白水溪啊。所以迄天去到白水溪，甲遮的白水溪的传道长老，甲兄弟姊妹伫遐做伙礼拜时，嘛伫遮来甲因分享白水溪。有一个足出名的人，除了甘威林牧师，就是这个罗马，其实伊毋是罗马，但是甘威林牧师咧，伊游完最佳的好事啊，甚至伫白河迄个所在，真侪人的目睭拢青眉。甘威林牧师就真好奇，为什么那会遮侪人目睭拢无去呢？不是先天的，是咧去问遮了解讲，因的目睭是拢去互人挖出来。迄当时，伫东河、东山、白河，遐个罗马拢会动用私刑哦。你若是无听话、无遵守，是现场污人的目睭啊。
甘为牧师无来看轻这个人，要互这个目睭无看的人，嘛要来认捌上帝，所以才来编干字典，才来做这个青梅的人会当读的圣经，就是要来帮助伊哦。所以甘为牧师的故事真多，我伫遮佫讲一点钟嘛，讲袂完。但是伊拢是一个万民该祭司的身份，就是要来见证上帝道理甲上帝的话。咱伫即礼拜小组，还是今日小组，咱嘛会当分享。如果咱有参与教会志工，教会志工甲外口的志工，就是佫较无共款，就是要互人来认捌上帝，要安怎互人对上世到上大拢认捌上帝呢？咱要安怎来成做一个祭司的职分？通过行好，通过开电风、开电火，做包便当、拍爱餐的大菜，嘛会当亲像做一个祭司的工作，来荣耀上帝你的证人，嘛为着家己来祈祷，互咱会当来成做上帝祝福的管道啊！经过咱的四周的人，拢会当得到祝福。嘛为着教会上世儿童、上大的乐龄，也是上界轻上社会最底层，甲所有人拢会当来认捌上帝，愿上帝帮助咱哦！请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上帝，阮感谢你，若毋是上帝你的话，阮袂当成做今仔日的管，阮无法度有机会做一个基督徒，阮无法度伫教会来服务来登记，阮无法度来甲人讲耶稣是啥，无法度来分享一个好消息。总是上帝你的话进入阮的耳孔，阮的心相信，阮的手、阮的脚也要来回应。主啊，帮助阮。每一摆安息，听到你的话，就是来回应你的话，互阮听到你的话，更愿意亲像祭司来行好，通过帮助四周围的人，会当来互人得到利益，也要互上帝你的名得到高举。愿你恳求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咱做伙起立，咱来吟这首回忆的诗。听谈上帝和平灵君，请咱来吟全首。听谈上帝和平灵君，天之真情万分，做当人类无了罪行，修持世界和平。困求主拄起万分心，应听我万心灵，将一切苦难前进，修持世界和平。求主带领早前作为，同家的做公义，消除一切占领心性，修持世界和平。困求主拄起万分心，应听望万心灵，将一切苦难前进，修持世界和平。拄你以我愿无所靠，信心我命真重。今仔求你要回应，修持世界和平。困求主拄起万分心，应听望万心灵，将一切苦难前进，修持世界和平。
请坐，这时咱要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自甘心乐意。如果你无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我的生命献给你，做你路引高之心，时刻美丽献给主，归荣光你万年功。我的手爱你命令，为着我自做采用，我卡也爱为你献，常常替你行无限。我的声音予你用，我希望落主无停，我献嘴唇来叮当，不断福音来求人，请起立。我的志愿献给你，因出龙潭你指引，我的在前你相顺，甘愿向你做旗鼓。阿门。感谢上帝伫过去一个礼拜保守阮的平安甲喜乐，因为你的阻碍，互阮无论是伫咧身体还是心灵有软弱的时阵，有你甲阮三角伫地。当阮面对生活上的困难的时阵，有你满满稳定甲阻碍伫阮的身躯顶，赐予阮属性的智慧甲能力来面对一切，继续伫未来的日子继续荣升益人，伫主的道路上同齐跑走。即马阮献上阮的时间、金钱甲才能，做圣工的内容，求主甲纳，奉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请坐，这时请家教会长老来做报告。大家平安。本会消息报告：伫7月初1到7月12日期间，配合2024年，Adman 的台湾东港的训练甲儿童夏令营，伫教会举办周间的教会社区的事工。德福关怀祭典暂停2礼拜，以及小组聚会暂停。小会报告：7月初7举行今年度第4次的圣礼典。伫7月初6拜六12点，2501的会议室召开559次的小会，已经报名的兄弟，请你7月初6下晡1点伫教会501的会议室问道理。总拜部的消息，今年7月开始，每个月第1礼拜的当夜的寿星，伫教会礼拜中要赠送一个细项的礼物。7月初3到7月初10，拜3的基督会地点改伫咧2楼。教育部的消息，2014年第3季的新眼光已经到，请美英指示来领，眼睛师伊阁有3本还未领。传道部消息，医疗关怀组本主日伫教会1楼举办社区的咨询关怀活动，
欢迎兄弟参加。第二项培训运动会第2届Part 2伫嘉南道馆的挑战赛，今仔日到7月20开放报名。以及欢迎夏令营的青少年的教会来报名。8月11日下晡12:40开始挑战，请小组长来领取这个报名表甚至来交100块的活动窗口是立主长老。儿童牧区的报告的消息，感谢主，教会5楼、6楼装修已经完成。6月23阿卡贝聚会已经等于到6楼的礼拜，各年级全部已经等于到原来的教室。本周升级6年升到国中2702的教室。儿童牧区本主日6月30华语礼拜。阿卡贝的毕业升级典礼，33号2楼的新堂参加礼拜。过来儿童牧区的消息，本主日7月7日10点半，下主日下主日7月7日10点半的华语礼拜举行2014年阿卡贝儿童品格夏令营初恳的礼拜6点入住请夏令营的同工准时出席。牧养的系统圣经共读希伯来书台语1场，时间是6月18拜2到7月15拜1下早6点半到7点。社区的事工7月3 10点半到12点，宋代讲座。咱请的邱雪妹老师，主题是人物囡仔对手机的依赖甲应用。过来教界消息，新德中会大专部邀请大专新生参加大专的迎新活动并加入长青的团契。具体消息。第3组吴登贤弟兄伫6月25拜2蒙主温场享年68岁，另于7月13拜6下午8点伫桃园市的殡仪馆至真堂举行日念礼拜，8点半火化礼拜，下晡1点伫本会2楼举行告别礼拜，6点伫南口定福陵园举行安放礼拜，7月11拜4。8点伫本会2楼，礼拜2举行家庭安慰礼拜，愿主安慰灵家为足之地。咱最后咱来读金句，咱来读2解。咱毋是退后直到沉沦，是对神直到生命得到保全。希伯来书10章39节。咱毋是退后直到沉沦，是对神直到生命得到保全。希伯来书10章39节。以上。伫遮我来补充就是咱所开拓的嘉光教会即个陈树林长老嘛是咱即个树林团队。伊伫即个嘉光教会应该有超过5年的服侍对即个蔡牧师离开了后，帮站一直到今仔日6月30早起，所以真感谢陈树林长老树林团队过去伫嘉光教会的服侍。嘉光教会嘛已经伫即礼拜有来申请传道书因为即个今年的毕业生真拢总27个抽考。拢总只有13个13个愿意受派抽签但是呢，拢总有27间的教会来申请这个几率不到1/2所以嘉光教会有申请到一个传道书是29岁一个小传道肖
一个女传道啦，好女传道，好，所以咱也搁找机会来介绍，好，所以嘛继续为着嘉庚教会，好为着属灵团队，好，甲为着咱所开拓的这教会社区的事工，好来继续关心，好甲带动，好以上。这是咱三个来吟散会诗，这首嘛是散会的祈祷诗，圣诗第402首。困求主你引带我脚步，请起立，吟全诗，吟诗煞，请达牧师接导。困求主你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困求主你甲大个保护。假使我愿意谦卑是正，赞我答你遵守你诫命，予我伫黑暗中做光景，请伊找新带生命的人，这是我人生悲切。咱对头搁唱一解，困求主，困求主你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困求你甲我大个保护，假使我言行谦卑是正，赞我答你遵守你诫命，予我伫黑暗中做光景，对找引带生命的人，这是我人生悲切愿望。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慈爱，信心的根，信心的帮助，甲恁众兄弟姊妹三甲伫地，互恁成做上帝所拣选的祭司，伫每一天的生活来行好，来因跟上帝利益众人，对即时到因世代无煞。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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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坐灭倒，咱今日礼拜到这，咱今日伫下楼骹嘛有即个医疗咨询啦，好，所以欢迎兄弟姊妹会当来甲咱的医生啊来请教，好，互咱的身体更较健康。愿上帝祝福大家。